大家好，我是小雪梨，欢迎收看雪梨科普。家里冰箱冷藏室的温度一般是在0度到5度之间，在这样的温度下，细菌的生长繁殖会受到抑制。但冰箱并不是万能保险箱，如单核细胞增生李斯特菌，即使在5度以下仍可快速生长。也就是说，放在冷藏室的剩饭也不能长时间的保存的，一般2天以内还是可以吃的，超过3天则不能再吃了。如果煮的饭剩的太多，预计2天吃不完，建议放凉后用碗分装，并用保鲜膜封口，放到冷冻室冰冻起来。冷冻室的温度通常都是在0度以下。米饭中的水会结成冰，细菌基本进入休眠期，但这并不表示放在冷冻室的剩饭就不会变质，只是说细菌滋生的速度变得更慢了。通常放在冰冻室的剩饭2周都不会变质，但最好还是在1周内消灭掉。存得太久，米饭的口感、营养都会下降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记得关注点赞哟，拜拜。